好的，接着我们要再讲一下，如果比如说这一段我们已经渐渐设定到要无声了，那后面这段是多余的，该怎么办呢？当然我们之前讲过，直接可以把它剪掉。可是如果你做过声音就知道，我们通常在某一段声音的头或者某一段声音的尾，我们可能要留下一点点空白，让这个声音开始播放的时候是没有声音的，然后渐渐声音跑出来。那这一段不需要，可是我们又希望它无声怎么办呢？有两个做法。第一个，我们改选择这一段啊，好，这一段我们要无声。这里有一个按钮，看到没？啊，它叫做静音。我们按下去以后，它就会变成静音。我们在播放的时候，到这一段就会完全没有声音，它会把所有的声波都记录的消除。那第二个方式呢，我们左键点头，右键点尾。那尾巴要在这边，对不对？如果我们右键点在头的前面，它就没有选取任何范围，而只有一个位置而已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按下编辑，中间有一个插入静音，有没有？好，我们点下去，它会问你插入几秒。那我讲过3位数的是千分之一秒，那前面代表秒数，也就是这是10秒。那通常静音不会插那么久了啊。我们通常都插个1-2秒、3秒，就差不多了。你可以选1秒，我也讲过，你也可以手动输入啊。比如说我要插入3秒，确定，好，它就多了3秒的完全静音啊。这两个方法可以让我们所选取的某一个段落，或者是在哪边需要一段空白无声的时候，这个方法很好用。谢谢。